我们开始烹饪挑战了，参与者有姐姐梅丽莎、烹饪大师、厨师。你们不会以为就他们吧？还有我们最爱的奶奶。我们来看看小泰勒想吃什么吧。我已经想好我要吃什么了，从蛋糕开始，做吧。好主意，泰勒。我先来。我已经知道要做什么了。我有蛋糕胚和奶油，把它们组合在一起，就是一个蛋糕了。把它放进玻璃模具里，再加一些可食用的糖果小鱼、贝壳、海星和海藻。之后倒入蓝色的果冻，就是这样。然后稍等一下，大概2分钟，搞定了。我来检查一下我的果冻，它凝固了。蛋糕的第一层美翻了。大厨那儿还有一些果冻剩下，我很好奇他能不能分我一点儿。这是我的，分一点给奶奶嘛。我就要一点点，给我。好吧，拿去吧。都是你害的，奶奶，你怎么突然把盘子放开了？现在我全身都是果冻，我不会原谅你的。随便，我做我自己的果冻，我用蜂蜜，它一样很粘稠，非常合适。梅丽莎在忙什么呢？我正在修蛋糕的形状，马上，去掉这些多余的部分。我需要平整的半圆形。真的吗？那这些我拿走了。我的蛋糕用得上。先把蜂蜜罐裹上，然后浇上黄色糖浆，效果真好，看起来好亮，好有食欲，太棒了。现在切掉多余的棉花糖，这个可以吃掉。用棉花糖填满整个蛋糕，在前面留个小圆形，好漂亮啊！他说：“你做的怎么样了？”我的蛋糕肯定更有趣。我把奶油倒进模具里，然后放上一层果冻，一层奶油，再一层蛋糕胚，取下模具。小蛋糕完成了，浇上蓝色的糖浆，要让整个蛋糕都被覆盖，再把蛋糕组装成一个整体，像这样。哇，大厨，你的蛋糕好漂亮，海洋主题的，太棒了！别碰它，把手拿开，不许碰我的蛋糕，禁止触碰。那好吧，我的蛋糕是蜜蜂造型的，加上翅膀、触角、眼睛、嘴巴和彩虹，好可爱。不错哦，我的蛋糕是小羊造型的，又有糖果做的羊角、耳朵、脸和脚，太可爱了。我们的蛋糕都非常好，泰勒一定很难选出最棒的一个。祝你吃得开心。哇，看起来都太酷了！我从哪个开始吃好呢？对，我想先尝尝这个超大的果冻蛋糕。有2个蛋糕，一个大点，一个小点。我来尝尝看，2个都好吃。这蛋糕太美味了，这个头开得非常好。我再看看这个，是蜜蜂造型的蛋糕。哇，里面是蜂蜜，好诱人，我爱蜂蜜。我尝一口，真的很好吃，蜂蜜又甜又浓稠。现在轮到最后一个蛋糕了，好可爱，是只小羊。我尝一口，还不错。那谁赢了呢？真难选啊！我选好了，是大厨的蛋糕，它最美味。太好了，我就知道泰勒会认可我的努力。现在我非常饿，快给我做三明治。嘿，你们在看我吗？嘿，我在这儿呢，现在就做三明治给我。好，泰勒，那我从鸡胸肉开始吧。太好了，用它做面包片。先把它横着切开，再用保鲜膜包住，拍打，很好。然后加上盐和胡椒粉，裹上面粉、鸡蛋液和面包糠，然后放油里炸一下。大厨，这次的胜利属于我了。谁告诉你的？我才不会让你赢呢。谢
谢谢你的香肠，梅丽莎。我做三明治正好用得上，我多切点香肠，再处理蔬菜，把番茄切片，再来点牛油果，必须是熟透的。把香肠两面煎一煎，然后把剩下的食材放进锅里，倒入鸡蛋混合液，加点芝士、番茄、牛油果、番茄酱和番茄浓酱。三明治完成了。奶奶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哎呦，这不会散开吗？哎呦，抱歉了。好吧，我得继续做才行。我已经做了小熊造型的吐司了，看看多可爱呀！现在组装三明治，先是奶酪，然后是生菜叶、番茄、煮鸡蛋和培根，最后盖上小熊吐司。真诱人啊！梅丽莎，你做了什么？我已经做了炸鸡了，你看，比肯德基的还诱人呢。放到盘子上，用炸鸡代替面包片，上面放上培根、大量芝士、香肠，还有很多的酱料，再盖一片炸鸡，完成了。泰勒一定会爱死的。来尝尝看吧。你们都给我准备了什么？我从最大的三明治开始吧。我尝尝，食材真丰富，每一层都超级好吃，我喜欢。那我再尝尝别的。哦，这是小熊三明治，好可爱，好好吃，但有点太普通了。那么最后这个是什么？哇，这也太特别了吧！我尝尝看，好吃又管饱，我吃撑了。赢家是姐姐梅丽莎。太好了，我就知道胜利是我的。以后谁要吃好吃的三明治，记得来找我。现在给我做煎蛋，立刻马上。当然了，我需要一个鸡蛋。把鸡蛋放到锅上，哈哈，去壳。哇，这也太简单了吧！我多放点鸡蛋，还行吧，直接10个。泰勒在长身体，他需要多吃点儿。梅丽莎，你在干嘛？算了，管不住他了。把鸡蛋拿下锅，用米饭做出小狗造型，再加点细节，放在盘子上，用蛋饼当毯子盖住它。哦，我的则是经典的煎蛋，我用玉米装饰了一下。泰勒尝尝。好恶心，我才不吃这个呢。那这个呢？好可爱的煎蛋，我喜欢，我尝一口。哦，味道也真的非常不错。那这个是什么？哇，小狗狗躺在蛋饼小杯子里，太美了！我要吃这个蛋饼，好吃。那谁赢了呢？我决定了，奶奶赢了。太好了，这是我第一次赢，谢谢你，宝贝，我好开心的。比如派能做好吗？当然。为了做出一份美味的派，首先要考虑到面团。我把它分成3部分，每一部分都加入一点甜蜜的糖浆，这样就能带来奇妙的味道和颜色了。接下来把面团搅拌均匀，然后加入巧克力。我要用黑色的面团做一些条纹形状，这样就能做出既美味又甜的西瓜派了。将一层面团放在另一层上，然后放入圆形模具里，并送进烤箱。就是这样，在我们的眼前，面团就变成了西瓜的形状。太棒了，奶奶！不过厨师也有个很棒的主意，用不同颜色的面团做派，看起来非常有视觉效果。做成辫子的形状，然后将面团在热油中炸，这样它瞬间就能变成一个华丽的甜甜圈。瞧，现在可以把它切成2半。
挤上奶油，再撒上糖果，简直完美。哦，我看到什么了？南希，需要帮忙吗？不用，谢谢厨师，我一切都很好。我正在把面团和巧克力糖果混合，准备用机器做甜甜圈。合上盖子，瞧，你们觉得我的成果怎么样？我觉得还不错。用黄色糖果装饰，这个可以吃掉。奶奶，看看我的甜甜圈，很好，大概吧。好了，西瓜形状的蛋糕做成了，我可以切一块。我的准备好上桌了，祝你用餐愉快。哇，好多美味的东西呀！哦，这是什么？甜甜圈看起来不太好吃。抱歉，姐姐，我不太喜欢它。哇，这是我第一次看到西瓜形状的蛋糕，真是太有趣了。我喜欢，谢谢奶奶。这个甜甜圈看起来非常好吃，我迫不及待的想尝一尝它。简直太棒了！胜利者是厨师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谢谢，谢谢。您听说过我们的新游戏吗？在游戏中可以收集卷心菜、甜甜圈，还有很多有趣的东西。太好了，我赢了！快在谷歌或者苹果商店下载这款游戏《Multi-Do Salt》吧。下一个任务是做煎饼。哦，太好了，我做它最拿手了。这可得蒸一蒸。哦，奶奶和厨师还是老样子，我得开始做了。为了做煎饼的面糊，我拿几个鸡蛋，加点面粉。哇，看起来像下雪了一样。哎呦，我好像做错了什么，但我不太明白哪里出了问题。我觉得孙女儿一定会很高兴的，因为我要做新型的煎饼。把模具放入平底锅，倒入一些面糊，让它膨胀起来。哦，好香啊！而我会在专用的煎饼炉子上做煎饼，小心地倒入我完美的面糊，借助漏斗。太好了，可以开始了。要小心点儿。哦，很好，第一个完美的煎饼做好了，将其放到盘子里。厨师，看这个迷人的小心形派，和你的圆形派比起来怎么样？哎呦哎呦，我好像走神了，我的煎饼有点烧焦了，那该怎么办呢？哦，有了！在这两个人争论谁更专业的时候，我可以偷走厨师的煎饼。很好，计划成功了，太好了！哦，什么？煎饼没了，得赶快做新的。时间快到了，那么我加点可可粉，这次我要做比之前更棒的煎饼。巧克力味的，没错。为了稳赢奶奶，我会画个独角兽。效果看起来不错，可以翻面了。哇！哇塞！厉害，厨师！我也差不多做好了，剩下的就是涂上坚果酱了。
很好，它是用白巧克力做的，能有什么比这更好呢？我还会加一些五彩缤纷的糖果，不错吧？做得好，南希。我还要加一些美味的枫糖浆，还有一小块黄油。祝你吃得开心！哇，好多有趣的煎饼！独角兽真可爱呀。不过味道一般。谢谢。现在我想尝尝这些可爱的心形煎饼。我估计这是奶奶做的。不错。哇，这里堆了好高的一座煎饼山。我来尝尝。糖果和能多伊，太棒了吧！南希赢了。我赢了，太好了！哎呦，我饿死了，快做点好吃的面条吧。面条当然可以了，亲爱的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我要用方便面，倒点开水就好了。这样做又好吃又快速。奶奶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很聪明，南希。但我喜欢自己做面条。我需要擀开面团，切出可爱的形状，小熊、心形或者笑脸。我打算做我最喜欢的频道的名字。怎么样，厨师？必须承认，这个想法很好。好吧，我也得想办法超越奶奶了。我要做一些不同颜色的面条，我肯定能让小家伙大吃一惊。南希，你怎么样了？都在我的计划中。现在我要给我的面条加点融化的奶酪。我特别喜欢它，我相信妹妹一定也会喜欢的。搅拌面条和奶酪，可以上桌了。这是个有趣的做法，而我会把菠菜、橄榄油、豆子和奶酪混在一起，这样就能做出很美味的酱料了。你们看看，真是太漂亮了！摆上我最喜欢的频道的字母，撒些香草。我的面条也做好了，摆在盘子里，再加点虾仁装饰一下。看，祝你吃得开心！太感谢了！我先尝尝这碗面条，闻起来很香。很有趣，但也没什么特别的。我已经吃过100次了。这绿色的酱是什么？还不错。这面条看起来真漂亮，我真想知道它味道如何。我喜欢。好了，胜利的是厨师。我赢了，孙女儿，我们得好好谈谈了。